仔细看，2只刚刚破壳而出的小鸟，一群蚂蚁正在疯狂地撕咬着它们。因为疼痛，幼鸟不停来回扭动着身体，但是不管它们怎么努力，始终摆脱不了这群蚂蚁的纠缠，反而周围的蚂蚁开始越来越多。如果再这样下去的话，真担心它们撑不住，死在这群蚂蚁的口下。然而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它们的妈妈及时赶到了窝里。鸟妈妈嘴里还叼着食物，看到自己的孩子正在被一群蚂蚁折磨，鸟妈妈立刻丢下食物，第一时间开始帮幼鸟清除蚂蚁。仔细一看，原来这是文儿鸟。鸟妈妈奋力清除着蚂蚁，可是就一张嘴，想要清除这么一大群蚂蚁可不是容易的事情。看着里面的幼鸟被鸟妈妈翻来翻去，真担心鸟妈一不小心把小鸟给翻下去了。然而在大自然就是这样，想要生存下来就是有许多危险要克服。我们为鸟妈妈点个赞，加油吧！就在这时，鸟妈突然飞走了。难道她是要放弃自己的孩子了吗？不过好在过了一会儿，鸟妈她回来了。原来她刚刚是去找鸟爸爸了。现在再加上鸟爸，两夫妻一起奋力地清除着里面的蚂蚁。10分钟后，里面的蚂蚁也越来越少。看得出来，幼鸟已经被获救了。看到这里，或许大家对动物会有一个全新的认知吧。毕竟它们也有血有肉有感情，虽然它